腿肠要不要？要。分开。干嘛？你5根。你5根。这个瑞士卷要不要？不要，我不喜欢吃。你呢？给你爸。讲你那首歌，给你爸，给你爸，给你爸爸，给你爸。好了。讲你这首歌。不要这样吵。这什么？火鸡面要不要？火鸡面，火鸡面。分开，姐姐也要。火鸡面。来，奶油汁。你2袋。这个面是要。你2袋。然后给我爸。还有1袋是我的。啊，我爸不吃呀。我的袋子没拿出来，我突然发现我的袋子没拿出来。给你爸爸，给你爸的盐。我的就放这儿。来，这是奶奶的，这是我的。这个我要1袋。牛肉面要不要？这个我要1袋。你呢？你要几袋？这俩的都给我。这样是爸爸的。这样是给你爸，给你爸，给你爸爸，给你爸。别吵了，你在旁边喷锅喷子呢。这什么呀？黑猪午餐肉要不要？要。不要抢！你不会又要给你爸给你爸爸？不会。7袋，你3袋。我3袋。还有1袋给爸爸。还有1袋给你爸。给你爸，给你爸，给你爸爸，给你爸。你能不能让你弟不要吵？小鸡腿要不要？哎呀！来，我看几个，1、2、3、10个，一人吃5个，我就放中间，你们俩的，一人吃5个啊。一会我就要把它吃完。还有这个面包。哇，我要！一人2个，一人1个哈，也放中间，一会儿你们吃。因为到时候它不好拆嘛，这个。火龙果要不要？我不要。不要。我们切到我们全家吃。好，全家福。来梅要不要？全家福我不要。你也要啊？好，我们全家吃，放你这儿。啊，不用，先放他这儿，要不然的话，那个蓝莓一会儿洒了。小西红柿你要不要？不要。也要。好，全家吃啊这个。我也喜欢吃小鱼。小馄饨，这个是你们2个的，早上我给你们俩下哈。要。要，我起来我放这儿，到时候早上。当中饭。不是中饭，早饭，上学的早饭，到时候早上给你们下。还有这个烧麦也是你们2个到时候放早上的。我一开始看的时候，我以为小笼包。不是烧麦。小龙虾你们有没有要的？没有。啊，到时候你烧着给我们吃，这个我。好，到时候撒点香辣粉。撒点香辣粉。那其实。我放年糕，放黄瓜，放玉米。哦，这个是我喜欢吃的。半年的那个，对。那个是我喜欢吃的。好，我们一起吃到时候哈。我放这儿。尤其是那个玉米和黄瓜，玉米吃黄瓜。豆皮炒韭菜有没有吃的？没有。我操。什么？豆腐皮你们要不要？不要，因为这个不能包火鸡面，我更喜欢春卷。好，今场分完了，就这么多，你们俩开始吃小鸡腿吧。就这么。